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呢我们做一道菜，这道应该是比较古老的一道菜，因为在很久很久以前呢，可能食材比较少，所以呢当时人就用了猪肉还有大头菜来煮这道菜。其实我也不知道有多久，只不过这道菜呢，就是我小时候呢，就妈妈还有婆婆都喜欢煮这道菜，就觉得这道菜是很下饭的，只是这道菜呢就可以吃一大碗饭了。准备了200克的猪肉碎或者是肉末。猪肉碎或者是肉末呢，其实看地方了，有些地方叫做肉末，有些地方叫做猪肉碎或者叫肉碎，反正大家知道是什么东西就好了。接下来呢，我准备了80克的大头菜，这大头菜呢是含盐的，所以是很多盐分的。所以呢，这个大头菜我们需要把它先泡一泡，让它盐分先流失一些，不然的话会太过咸了。接下来就是有一些辣椒。辣椒呢就能够增添它的那个香味，会使整道菜更加下饭，更加开胃。还有就是一些蒜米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就把这个大头菜放在水里面先泡一下。因为大头菜是很咸的东西，所以呢必须要先泡在水里面。如果能够选择的话，可以选择不要那么多叶片的，就选择多一些头的。如果不想吃那么咸的话，可以减少这个分量。先把这些叶片打开，让它那个盐分呢可以流失一些。先把它泡在水里面。这是我们准备其他材料，就是这些蒜米啦，还有辣椒。先把蒜米切碎，切片也可以切碎。蒜米切好的时候呢，就倒辣椒。在马来西亚会买这种红辣椒，其实很辣的，所以呢，这里我选择放2条就已经很辣了。当然，如果你不喜欢吃辣的话，也可以不用放辣椒，或者放一小段就好了。辣椒呢，就把它切碎就好了。如果少用辣椒的人呢，尽量就不要用手去触碰这辣椒，不然的话之后你的手呢就会很辣。好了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大头菜去冲水，清洗一下。好了，这个大头菜已经清洗好了。因为大头菜呢，其实它有很多盐啊，还有很多杂物，就是会有一些可能灰尘啊，可能腌制的时候会沾到很多灰尘啊，所以我们必须要把它清洗干净，然后用手去挤，把它水都挤出来。这里2个方法可以把这个大头菜切碎，一就是用刀把它切成碎，不然的话可以用搅拌机把它搅拌成碎片。如果分量不多的话，用刀切应该是蛮快的。其实为什么说这道菜会很古老呢？因为呢，在古代的时候，人们为了保存这些食材啊、蔬菜啦，这些大头菜有没有，就把它腌制成这个大头菜啦，就放盐去腌制，就可以保存很久。所以当他们要煮的时候呢，他们就把它清洗干净，然后用来煮汤还是煮什么菜之类的。当然，大头菜呢就不是切成这个样子，我们就要把它切成很碎。好了，就切成这个样子，就是碎的，就不会有像叶子这么会拉成条条的，这样子就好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大头菜跟猪肉混合在一起。首先呢，准备一个比较大的一个碗，然后把大头菜放进去。放了大头菜之后呢，就可以把猪肉也放进去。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把它搅拌，尽量的就是把它搅拌均匀，就不会说有一团肉一团菜。也许在古代的时候，这道菜是没有放辣椒的，可是来到了东南亚这一带呢，因为这里的人可能会比较喜欢吃辣了，所以就加入了辣椒。好，就搅拌到这个样子。就是准备一个平底锅，然后加入一些油，
当鱼煮热之后，我们可以把蒜米放进去炒，让它爆香。爆香之后，再把辣椒放进去，小心哦，这个时候会很呛哦。辣椒和蒜米的爆香之后呢，这个时候就把肉加进去一起炒。这可以说是一道非常简单的一道菜，也不需要加入额外的调味料。把肉炒熟之后呢，就可以上菜了。好，这大头菜猪肉碎呢就煮好了，这样子呢已经可以吃好几碗饭了。好，这炒大头菜猪肉碎的就已经煮好了，这个呢已经可以给我吃很多碗饭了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，记得帮我点赞和订阅这个频道，还有分享给朋友。如果有什么疑问的话，可以在影片下方留言。好，再见。